买股票不难，卖股票才难。Hello， 大家好，我是 Amy。今天呢，这个题目呢，也是我们网友点播的。如果我买了股票的话，我怎么知道我什么时候卖出去呢？哇，永远都是最简单的问题，最多人问。那么今天呢，我们就要感谢澳洲经纪商 Top One Market 的赞助，因为他赞助这个影片，我们才能看到这个题目哦。这也是我最近呢最常玩的一款 APP 呢，看股票、看外汇、看油价、看黄金都非常的方便。这个 APP 最好的地方呢，是其实你不用填个资就可以进去试玩它的$10,000模拟账户哦。你可以试试看你的眼光对不对啦，就是在那边模拟交一下，那确定自己的眼光很好以后，再开始真金白银的交易。那如果不清楚未来的交易动向呢，其实可以参考他们每天呢集成的这个图文策略啦、经济数据解说啊，还有现场直播来了解这个投资的方向。所以其实这款 APP 呢是一个很好的学习 APP。 Top One 这家经纪商的特色是它的交易点差呢是业界最低，$50就可以开始交易哦，等于你用1500块新台币就可以开始玩啊，而且不用手续费，可以当天交易，24小时内出金，扫描 QR code 现在就可以下载注册。这家公司呢是由澳洲 ASIC 监管单位呢依据相关的法规管理的。其实你一开始做股票呢，你可能会听到人家讲说买股票一点都不难，可能是卖股票。因为呢，其实大家都很容易买到在上涨的股票嘛，然后做上去又做下来，就是这个涨了一回呢跟你无关。所以呢，其实如果你没有卖股票的话，你就赚不到这笔钱呢，这样的说法是对的吗？其实我觉得呢，怎么卖股票呢，它跟你的投资策略是有关的，你要分清楚这是投资还是交易。像我认识很多人，其实他们买股票以后很少卖，然后他们就一直买一直买，除非他到要用钱的时候他才把一部分的股票卖掉。因为其实股票会涨价嘛，然后会升股息嘛，虽然它远比现金好，所以呢有一些人他就会把股票当作他的主要资产之一。那怎么区分投资跟交易呢？我以我自己做例子好了，就我现在在股市里面的钱呢其实是分两半的，一半呢我就是专门买台积电，那另外一半呢就是拿来做交易的。那除非我有看到特别好的交易机会，我一定会赚钱的，要不然我很少会把这个台积电给卖掉。那今年呢我做了什么样的交易呢？一开始是做口罩股，然后接着是做疫苗股。因为其实呢我大概在农历年前呢就非常注意这个武汉的疫情，隐隐约约的感觉到这件事情会非常严重，那非常严重呢它就一定会有相应的这个经济波动啦。所以你想，就是疫情来了以后，一开始大家一定是立刻缺口罩，因为每个人都要买口罩戴嘛，那口罩一定是供不应求，所以我一开始呢就进场买了口罩。可是疫情到了中段以后呢，美股的一些疫苗公司呢就会开发新的这个对付新冠病毒的这个疫苗，所以呢在疫情的中期呢就会开始有比较多疫苗股的好消息出现，所以呢后来呢我就把口罩股卖掉换了疫苗股。这个就是单纯的我知道疫情它会引发一些相关的股票涨跌，所以呢我去做了这个交易。那其实怎么样卖股票啊，就取决于你的交易计划。你一定要很清楚说，诶，我为什么要买这一只股票，我看好它的理由是什么，到了这个理由消失的时候我可能就要把它卖掉了。你要很清楚这件事情，这叫交易计划。就譬如说哈，我经常买的股票是电商相关的股票，因为我以前在电商产业工作过嘛，所以我非常清楚它的景气循环。大概每次啊就是什么双十一啦，然后黑色星期，因为美国就是感恩节过后的那个星期五是他们的购物季，那所以每当这个购物季的时候，电商股票呢一定就会有很好的涨。那像譬如说在这一次疫情里面啊，因为在家工作不能出门的关系，这个电商的股票呢也是非常暴涨的。像是美股的 Shopify， 它是一个开店的那个辅助工具网站，然后还有家具的这个线上家具的买卖商叫 Wayfair， 这些电商公司都涨了接近10倍这么多的涨幅。那像台湾的那个 Momo，
就是富邦媒体科技呢也涨了非常的多。其实我很建议大家呢去买自己有兴趣的股票，譬如说如果你很喜欢看电影啊，很喜欢看电视剧啦，其实我很建议你可以买像 Netflix 啊还有迪士尼这样的股票。为什么？因为呢像譬如说一个大成本大制作的电影出来的时候，你可能很快就会感觉到说哇声势不一样，心里就会隐隐约约感觉哇这个片要大卖了。那所以呢像譬如说迪士尼它这些公司啊都很流行做这个串流影音的 APP 在手机上面让大家看嘛，那你的那个使用体验啊其实你是最清楚的，你可能比分析师还清楚。再举一个例子哈，在台股里面呢就是科技股为主的这个股市里面呢有非常著名的这个景气循环股，就是像DRAM啊太阳能系晶圆啊被动元件啊这些股票，他们就是这个科技股里面的原物料，就是当科技股好的时候呢它需求量就会非常非常大。它跟 IC 设计公司呢是完全不一样， IC 设计公司是有品牌有技术难度的。那像譬如说我们自己可能买手机的时候，我们大家都知道高通有名的就是骁龙晶片系列嘛，然后联发科有名的就是它的 Helix 犀利系列，那华为手机就是海思麒麟晶片。所以其实像这些 IC 晶片设计组呢我们都能叫得出来的呢，它的技术难度就是不一样的。可是呢像这种DRAM啊被动元件太阳能股票啊这一类的这种科技股里面的原物料，其实你只要 sense 到买气很旺的时候呢，这一群股票呢上涨的机会就会非常高。那这就是台股非常有名的景气循环股。那当你很了解一个产业它的这个需求旺季的节奏的时候，你就比较容易掌握到买卖的这个 tempo。 像譬如说我觉得双十一是一个很好的交易机会，那我就会去把电商公司它过去的这个股票线图整个拉出来看，我会看每一年的双十一它是哪一天到哪一天涨起来，然后哪一天回复平稳，然后它涨幅大概会多少，那我就会做一个交易的计划。可是你会说有一些交易我实在不知道它什么时候会下来，像譬如说我今年买的这个口罩股跟疫苗股也是我第一次买，它涨上去以后呢我并不确定它什么时候可以下来，我没有太多历史资料可以参考，那我们要怎么决定什么时候买呢？这时候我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个我每一次买标股的时候呢我就会用这个方法来卖出。那这个方法呢其实是我以前采访过中华开发公营的交易室主管呢他教我的。那当时呢就是整个市场都在买宏达电，那时候是宏达电成为股王的这个全盛时期，那所以呢大家就问他说我们现在应该进去买吗？那他的回答是你遇到标股你就进去买，因为现在这个是资金行情已经不理性了，它跟什么本益比啦股价净值比啦所有这种财务数据啊营收什么获利完全都不相关。像这种情况呢这个老的交易员就告诉我们说其实你就进去买，然后呢什么时候卖出来呢，你就一直涨一直涨一直涨都不要卖，但是如果它回头了 25% 的时候你再卖，因为其实涨很高的股票它跌一段下来是很正常的事情，可是如果它回头一次跌个 25% 呢，那就表示这个行情的支撑是不稳固的，那可能这个股票就要下来了。这个办法对我来说真的是非常受用，为什么呢？因为其实我后来买了很多股票啊都是坐上去再坐下来，然后我发觉呢我有一个心魔，我的心魔就是譬如说这个股票曾经涨到一个很高很高的点位，然后我就心里就一直留着那个点位，那当它跌下去的时候我觉得它一定会再涨回来，我要等到它涨回来超过这个点位再涨上去的时候我才要卖。所以经过几次这样的教训之后呢，我发觉这个交易员他讲的有道理，他的意思就是说我们要忘记那个最高点位，你不要老是觉得你可以赚到最多钱，从最低点到最高点这一整段你都可以赚到，不可能，你不要这样想，
因为当你这样想的话，永远都有更高点，永远都有那个跨不过去的心魔，然后你就会错过卖掉的时机。那我后来就学到一件事情，就是我一定要忘掉那个最高点，只要能够在我的交易计划之内赚到一段合理的利润，那这就是一个成功的交易。你千万不能嫌这个钱少。在股票市场里面呢，有些时候是这个交易成功了，你就要出来，要不然的话你可能赚的钱没有，然后连本金都赔进去，那就是一个失败的交易。好，这是今天跟大家分享的何时卖股票。那看连友们还有哪一些投资方面的问题呢，那可以再提出来，我看看有哪些我会的，就来录一下影片咯。谢谢大家，拜拜。